好，那我们现在呢要来做这个警报器了啊，这个是另外一个啊，也是类似之前做过的哈。那这个警报器是 Bibo 的一个警报器。好，那我一样已经先把相关的零件都先找出来了哈。好，那这个提醒呢，它一样它也用到了2层哈。好，那串接的模式也是一样，用 RC， 用 RC 做串接。好，把前一层的跟后一层的接在一起那一样，它用到的电晶体有2颗9014跟9015。好，那我们配接的方式一样先把其中一组的9014，我一样从左边先配接哈。好，那9014是 NPN， 先找出来，还有一个9015，对，9015。好，那配接的模式一样因为我们零件并没有改变所以这个就有走资料EBC。好，先把它摆置上去这9014，然后这个9015。好，配接之前 double check 一下这个是9015。这个确认一下9014。好，那配接完之后，这2颗先配了那 C 跟 B 一样接在一起。好，那我的单芯线的部分，来，我单芯线的部分我重剪好了，这边先找出来，会用到单芯线好，那我们的 C 跟 B，C 跟 B，9014的 C，9014的 C 接到9015的 B，9014的 C 这里 EBC 接到9015的 B。好，那把它对接上去好，这边9014的 EBC，9014的 C 接到9015的 B。好，所以这条线 OK 了然后呢，9014的 E 是接地这最后最后等一下再处理那它的 E 呢，9015的 E 跟9014的 B 靠470把它接起来。那470的话，我们就找一下470的话就是这里470黄色的黄紫黄470K。好，黄紫黄呢叫9015的 E 跟9014的 B，9014的 B。脚位不要弄错，然后弄错就记得修改回来。好，所以呢，这边9015的 E 接到9014的 B 接完了，然后再来9014的 B 透过3.3 micro， 应该就小颗的3.3。好，透过3.3呢跟一颗 100K，100K 的话应该是这一颗中黑黄中黑黄，然后呢串到谁？串到那个 C，9015的 C。好，9015的 C，9015的 C 在这边EBC，9015的 C， 然后呢要跟谁串？要跟我们的电容器那我们电容器的正我们电容器的正是接9014的 B，9014的 B，9014的 B 在这里 ，EBC B 在这里。那我们就负的要跟电阻接一起。好，那我这个就移过来了这样就整个串在一起了好，9014的 B 透过电容器3.3 麦，然后呢跟谁串？跟 100K 串然后呢再接到9015的 C，9014的 B 到9015的 C。好，所以这个也完成了那这个部分也完成了，那这里完成了这里是剩接地好，那我这边呢接到 C 的呢不只有这个 100K 还有一个20欧姆跟串接过去的560K。好，有一个20欧姆跟560K。好，我们电阻就
560K 是这一颗，那20欧姆是这一颗哈，这一颗是红黑黑，红黑黑呢，它是20欧姆哈，它是接到 C 角，好，接到 C 角就是我们这一颗接到 C 角的这里这个位置，然后呢，另外一端呢是要接地，好，那接地我统一放上面好了，这样比较近。好，那这个就完成了哈。好，然后在 C 角的部分呢，还有一个560K 哈，560K 是绿蓝，啊，绿蓝黄，好，560K 这里一样从 C 角接出来，从 C 角这边接出来，然后接到谁？接到下一层的9014的 B， 9014的 B， 好，因此呢，我们目前这个部分呢，除了这个接地还没接，其他应该都 OK 了哈。所以我们第二层的9014、9015，就先把它接好。好，这边是9014哈，9014把它摆这里，那9015就摆旁边。好，那我这个560呢是要接到9014的 B，9014的 B 是这里。好，所以这个接过来了哈，然后再来呢，我的 B 呢是透过200K 跟9015的 E 接在一起哈，200K 是这一颗就红黑黄红黑黄，9015的 E 跟9014的 B，9015的 E 在这里，那 B 在这里那把它放下去。好，所以呢这一颗呢是9015的 B 跟9014的9015的 E 跟9014的 B 9015的 E 跟9014的 B 用220K 接起来。好，那再来呢，我们同样接到 B 点的还有一个0.01 micro， 0.01 micro 注意到它是没有正负极的，所以就是用103，用103这个陶瓷电容就可以了哈。好，这是 B 角要串一个10K，串一个10K，所以我的 B 这里这里 B， 然后串一个10K 是这一颗，剩下一颗电阻就是它了哈，10K。那我们的10K 呢，要再跟9015的 C 接在一起，好，9015的 C 接在一起，好，那我们就共点就可以了哈，这个地方呢就把它这样子摆置上去哈，那这个也是一样哈，这样有串接的一个的一个状态出来，这个是103就是0.01 micro0.01 micro， 好，所以我们 B 点有3个点都接好了1、2、3个点接好了，然后这个10K 接到 C 然后呢9014跟9015第二层的 C 跟 B 也是接在一起，好，那我一样拿单芯线呢透过9014的 C。9014的 C EBC 跟9015的 B EBC 的 B 在第二角，好，把它做连接好，这个可以压下去这个没有问题就避免去阻碍到你做配接可以压下去，那个没有问题。好，那这一条接完了然后呢这个也接完了好，那但是这里跟这里呢是要接在一起的好，那那一样拉一条线过去接，因为这个要跟它接在一起嘛，对吧？这里这个是共点所以拉一条线拉一条线呢，从我们的1到我们拉长一点好了那比较好接，拉长一点的这里就是这一点要接在一起，这里1要跟这边接在一起那我们的220这一颗220这一颗这一颗的19015的19015的1是这一个，要跟谁接？跟第一层的1相接，9015的1这里相接好，这一个红色的就是这一条了这一条了。好，那再来呢，我这边的然后 B 跟 C 刚刚已经接了，也是红色这一条。那这个接地还没接，这个也是供地还没接好，那最后剩喇叭了喇叭的部分，我们还有这一颗，等一下喇叭的部分呢，上面是正，下面是负正的是接到我们的 C 级9015的 C正接到我们9015的 C
啊，那我们的负呢？负就接在一起了哈，共地啊，共地。好，那最后一颗，这一颗呢是接在470，就这一颗啊，这一颗470的哪一头呢？它不是跟 B 接的，那就是另外这一头啊，因为它是接正的这一头，也就是说它是接这一头，接这一头。啊，另外一端是接地共地哈，所以就转个方向上去。好，这里，那就从这里下去，从这里压下去。好，这样就可以了哈。这样整个电路应该配置上就完成了哈。好，那接着就是剩下的部分啊，就是这一条跟这一条共地的部分哈。那我们一样把它串起来哈。那串起来部分呢，就是一级9014的一跟9014第一层的一跟第二层的一要接在一起，这样子不太够，我们拿长一点。好，这里的一9014的一跟第二层的9014的一是接在一起。好，接在一起之后呢，这样子就都完成了嘛。所以最后剩下就是共地的部分哈，把它接到上面的地端，让完成整个电路的配接。那这个就工具哈，工具比较好使用了哈。好，线路如果没有问题的话，当然就直接送电哦。它是3伏特的嘛，好，3伏特。那注意到我们这里220K 哈，原始电路220K，我用200K，好，用200K 做替代哈。好，那看起来应该是线路都有配接了哈。那我们来测一下共地的部分有没有都接在一起。好，共地的部分。好，那共地的部分当然就是看有没有通哈，这里有4个点嘛，啊，4个点，电容2、3、4、5个点，就有一个20有，然后这两个本来就一条线，这4个是 OK 的哈。好，然后我们正的部分有串了哈，正的部分有串了哈。好，那接着我们就当然就是准备接电源供应器3伏特给它哈。那电源供应器我们的正端从哪边来呢？正端就是从上面的1，好，只要串在一起的1哈，或是200K 都可以，好，200K 像这个200K，这个也是接到1，啊，也是接到1的部分哈，9015的1。那我们的负端就接地，跟地有接的就是这一颗，这2个都可以，20欧姆，电容器都可以哈，有脚位就借由脚位，好下去做配接的一个部分哈。好，那我们就开电了哈。来开电测试3伏特，哦，它就是一个震荡的声音了哈，好，但是这个听起来不太像 Bibo 的声音，哦，那原则上它就是有震荡，好，就是从这边叫完换这边，或者这边叫完换这边，好，原则上就是这样子，好，就有2个声响就对了，好，但是这个听起来不像 Bibo， 好，这不太像哈，啊，不太像，当然这个都会跟充放电的一个数值有关系啦，啊，充放电会影响它震荡的一个速度啊。好，那我们这一题的一个配接说明哈，哦，大致上就这样子哈，原则上就是有2个声音啊，就完成这个电路的一个需求，好的一个动作要求。好，那这一题的说明哈，就到这边了哈，这是 Bibo 警报器，